责任归属问题，各界也高度关注大楼完全倒塌的结构问题。台南地检署昨天传唤了建商林明辉以及建设公司的张姓和郑姓员工，三个人全都否认偷工减料，加上三个人对于讯问的内容避重就轻，因此呢，检方认定涉嫌重大有串证之余，申请羁押。那么台南地方法院呢，昨天晚间已经裁定收押警监。原本该是遮风避雨的家，转眼却变成断垣残壁。一场大地震震碎数十个家庭团圆梦，也震出维冠金龙大楼建商大问题。法官讯问后认为涉犯业务过失致死，罪嫌重大，依照刑事诉讼法第101条第一项第二款的规定，裁定予以羁押禁见。一例追诉审判，造成至少40多人死亡的维冠金龙大楼，台南地检署连夜侦查，9号晚间10点半裁定建商林明辉及建设公司郑姓、张姓员工收押禁见。法官认为，建商不止建造有问题，就连攸关住户财产安全的结构计算书也有偷工减料疑虑。研究建筑法令，并比对相关建筑图说之后，发现维冠金龙大楼并非由签证建筑师张圈宝所设计。有违反法规借牌与他人申请建造之事实，在梁柱接头框筋之数量竟然比结构计算书少50%之多，有偷工减料之嫌。维冠建设之前已经倒闭，不过负责人林明辉多次改名，还成立其他建设公司，在台南推出不少建案，因此更遭外界质疑内情不单纯。如今裁定羁押，继续调查，希望真相很快就能水落石出。于电 TV 谢玉群、吴承汉、彭婉欣综合报道。